啊，袂晓叫在讲棒球。什么人间机关车有无？迄本册条卖袂出，讲今仔要来收销。啊，结果啊，讲卖了半本呢，爱就开始我讲你有所不知，你就是拢无了解啊，无怪拢卖袂出。我嘛是有影。安尼各位新欢，哎，老师来啊！啊，你们要叫老师致辞。老师，我讲这种囡仔爱甲断掉。这是阮家的人才，但是你啊，你叫到必要来讲，必要伊都无坏人啊。想要出来算者，对对，这种的人才，伊的，你啊，互伊夹伤紧，会变社会乌龙公的。啊，你啊，互伊速度较慢，啊，一直夹紧的，伊的丝啊，就那蚕宝宝的吐丝慢慢啊吐。蚕A 吐丝为惊死嘛，对无？伊的心这大啊，我叫他一直坐在迄个学术路上。好，下面下水所以，袂歹，我头先想讲惨啊，可能干阿阮即阵换贴的，咱家支持想袂到，看起来，伊可能是即文化界，即尤其写诗的，同学之间可能保持了较好。以往是愈写哦，愈无朋友。但是我感觉恁无简单，恁拢是真好的朋友，所以表示伊的功力嘛是真好。因为伊当写到恁的了解，表示还佫有一段距离。我讲的距离是伊到遐艺术创作有一天是拢无人了解伊的时阵，迄个时阵境界就悬啊。所以如果你看咱所有过去的文学大师啊，或艺术大师，拄仔开始无人看有个呀，啊，拢是往往到伊有一天，看是伊的牵手帮伊留起来，也是伊妈妈帮伊留起来。你讲厉害哦。是。所以在这过程内，我想今仔真无简单啦吼，嘛是创下阮这个所在有史以来上界闻的一届。那我想，伊应该有相当的这个想要分享的部分。那我就卖啊，接受个时间，咱做伙来含伊做伙来读诗，安尼好不好？啊，老师今仔没讲话。老师无讲，你会叫断掉来讲。真是不好意思。